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阅文集团联合出品，改编自起点中文网的《大奉打更人》，作者卖报小郎君，演播头陀渊、大斌、丸子、小桃红等等等等等，好多主播，后期制作小太阳，欢迎您的订阅。第1105集，青菊治咳嗽。婶婶这时候警告道：林一，你别想着偷吃，等你大哥回来再开饭。许灵音跪在凳子上，小手撑在桌沿，恋恋不舍地收回目光，看向厅外，恰好看见爷仨返回。大哥！小豆丁中气十足地叫了一声，从凳子上跃下，双手别在腰两侧，朝后打开，埋着脑袋气势汹汹地冲了过来。许平志和许新年同时侧步退让，小豆丁撞进了许七安的怀里，好大的力气啊！他心里吃了一惊，审视着妹妹，只是1个月未见，基本没什么变化啊。非要说变化的话，脸更圆了，像是一只圆润的红苹果，这说明小豆丁气血非常旺盛。许七安凭借刚才的冲撞估算一番，目测他现在的气力有9品炼精境了，这也太恐怖了吧！我在他这个年纪的时候，扎马步还不停地抖呢。许清安心里震惊了，他摸了摸许灵音的脑袋，扫了眼厅内的3个女子。许灵月已经见过，丽娜皮肤白皙了一些，变化最大的是婶婶，五官美艳精致，皮肤水灵白皙，仅看这张脸，根本不像是养育3个孩子的女人。是出彩微送的驻颜丹吧，效果真好，要是再上一世我就发财了，可惜回不去了。他遗憾地想，婶婶和灵月迎了上来，前者在侄儿身上扫过，确认没缺胳膊缺腿，微微昂起下巴，很矜持地说道：回来了。他忽然抽动一下鼻翼，蹙起精致眉梢，又是青菊味儿，这么重。许二叔忙把手里的青菊拿出来，面不改色地笑道：青菊能治咳嗽，我买了给凌云吃的，路上也吃了一只，所以有味儿。许灵音一听，小脸瞬间垮了下去。许二叔瞪眼：傻愣着做甚啊，快来拿！许灵音2条浅浅的眉毛紧皱，把那袋青菊抱在怀里。他看了看父亲，又看了看怀里的青菊，粗短的手指在里面翻了翻，只有4个，感觉自己还是可以的。浅浅的2条眉毛舒展。许二郎清了清嗓子，把藏在身后的牛油纸袋拿出来，递向许灵音：二哥也怕你咳嗽。许灵音呆住了，许清安仿佛看到他头顶的一连串的问号，把烫手山芋丢给孩子的许平志和许新年心情愉悦地坐到桌边，许灵音一副悬然欲泣的模样。许清安见状有些不忍心，于是说道：灵音啊，大哥这次回来给你也带了礼物。小豆丁顿时露出阳光明媚的笑容，宛如云开雪霁，把不开心的事儿都忘了，娇声说道：礼物在哪里？礼物在哪里呢，大哥？许清安当即把藏在身后的青菊拿了出来，放在小豆丁怀里。许灵音收获青菊乘以3。可怜小小的一个孩子，整个人都呆住了，万万没有想到父亲、大哥、二哥会如此对待自己。小豆丁突然嗷的一声哭了出来。我不要吃橘子，我不要吃橘子。反正已经把锅甩出去的许二郎一脸轻松地说道：不想吃你就扔了吧。扔了？小豆丁一听嗷的哭得更伤心了。他才舍不得扔。许二郎夹了一筷子冬笋，再难吃也会吃下去的。许二叔滋溜喝酒，二叔和二郎真不是人，我呸！许清安给婶婶夹了一筷子菜，记得让他好好刷牙啊。酒过3巡，许二叔夹了口猪头肉，
细嚼慢咽吃下，然后给儿子倒一杯酒。外面都在说是你向陛下献策，号召捐款的。许新年嗯了一声解释。其实最好的办法是抄家，但永兴帝刚登基，位置还不牢固，所以只能采取更温和的方式。原本他是不同意号召捐款的，因为他上位期间任何举动都会被放大，被底下官员过度解读。想坐稳龙椅，最好是什么都别做，等羽翼丰满，再大刀阔斧地做事。可惜天不遂人愿。许平志摇摇头，盯着二郎。这些东西爹也不懂，但爹今天听到同僚说过一句话。顿了顿，他沉声说道：谁让老子出钱，老子就砍了他娘的。二郎啊，那人是说给爹听的，这事儿处理不好，你的前程算是毁了。有王首辅做靠山倒也不至于，但要坐很多年的冷板凳了。许新年脸色凝重。我知道。沈生和许灵月平时极少出门，没有打听消息的渠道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儿。官场上的事儿又不好多问，母女俩相视一眼，一边皱着眉头吃饭，一边竖起耳朵聆听。许新年继续说道：这不大哥回来了吗？有大哥在，爹你担心什么？沈生和许灵月舒展了眉头，心无旁骛地吃饭。许清安则问道：如今朝堂什么情况？许新年措辞片刻。王党一家独大，魏党如今是掌管打更人衙门的左都御史刘洪当家，其他党派依旧是老样子。首辅大人为了稳固局势，没有趁着新君登基大规模的排除异己，也幸好他没这么做，不然现在是庙堂乱成一锅粥，民间也乱成一锅粥。而且永兴帝虽然倚重首辅大人，但他不是傻子，首辅大人要是排除异己，永兴帝会坐不住的。许清安笑着调侃：怎么还不喊岳父啊？许新年还击：因为我是正经人，不像大哥。兄弟俩转头看一眼许灵一身前的青菊，默契地终止了这个话题。许清安接着问道：关于这个捐款的事儿，朝中是什么反应？算是犯众怒了。许新年嗤笑：赞同者寥寥，观望者不少，口诛笔伐者比比皆是。二郎现在成了街头老鼠，人人见了都得骂一声。许新年冷哼了一声：若只是骂也就罢了，有人还想落井下石弹劾我。号召捐款的事一旦没有结果，我这个提议者就要被秋后算账，要背责任，到时候可能会被外放出去。沈申反应极大，立刻叫道：那我宁愿你辞官不做，也不准离京。现在世道多乱，听说到处都是流民和土匪。这就是家天下的弊端呐。朝廷是皇室的，钱是我自己的，今儿我还在这个位置，明可能就被皇帝砍头了，指望我散尽家产填充国库，痴心说梦啊。许谦呼声感慨，他沉思片刻：可有细则？自然有。不同品级的官员有最低的捐款标准，会根据俸禄来决定，这样可以杜绝执行过程中办事的官员盲目索要钱财，中饱私囊。此外，我还提议陛下立一块功德碑，置于国子监和各郡县的学堂，供天下学子瞻仰。然后他巴拉巴拉巴拉地说了一大堆，许清安摆摆手：你直说，我要怎么做？晚些时候我们去书房谈。正式告一段落，许清安打量狂吃海喝的南疆小黑皮。丽娜，你对七绝谷了解多少？丽娜腮帮子鼓鼓的，艰难地咽下食物。七绝谷是天谷婆婆的丈夫留下的，就是天谷老人。天谷老人离开古族时，
七绝蛊还没有祭炼完成呢，是天蛊婆婆替她完成的。后来呢？后来天蛊婆婆就把七绝蛊给了我，让我来京城寻找有缘人呀。这些我都知道了。许清安想了想，除了这些之外，你还知道什么？丽娜又开始吃起来。没有了。许清安皱着眉，七绝蛊能让人同时拥有7种蛊术，你不觉得奇怪吗？古族以前有这种东西吗？丽娜认真点头。奇怪呀。那你为什么不探究？丽娜看着他反问。为什么要探究？我想不通的事有很多很多，什么都要探究，那不是太累了吗？对吧，林毅？许谦满脑子都是槽点，偏偏无法反驳。小豆丁用力点头。是的，师傅。他趁机把师傅拉下水，帮忙分担压力。师傅，你帮我一起吃橘子吧。你去司天剑找采薇姐姐吧。那你觉得七绝蛊和蛊神有没有关系？许谦把话题带回来。世上所有的蛊都和蛊神有关系。丽娜罕见地露出严肃表情。蛊神沉睡在极渊中，他的力量改变了兰江，周围的生物吸收了蛊神溢散出的力量，会出现异变，因此有了蛊。我听你说过，这就是7大蛊术的源头。是的，不同的生物吸收不同的力量，产生的异变也不同。偶尔会有双蛊术的生物和蛊师出现，但集7大蛊术于一身的只有蛊神。只有蛊神？许谦忽然头皮有些发麻。本集已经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在喜马拉雅搜索“头陀渊讲故事”。谢谢。